先生，到你们了。如果情侣能够在摩天轮升到最高点的时候接吻，就会永远在一起。 那个，你是不是拉错人了？没有。什么意思啊？<noise> 这感觉，好熟悉，难道？ 不是我说，你怎么那么淡定啊？不然呢？票都买了，不好好欣赏一下夜景，不是亏了？你上来就是欣赏夜景的，啊，你到底帮谁啊？夏课是值得我认真去喜欢的人。你明白认真喜欢一个人是什么样吗？我会理直气壮的去追他，但是不会卑躬屈膝的去求他。 更不会不择手段的逼他。他如果喜欢别人的话，我只会祝福。在餐厅那次，是你吗？ 餐厅那次，其实到底是不是你啊？他大概还把你当何悦的女朋友，心里愧疚吧。嗯，我当然知道你们俩是在演戏，你也不用误会我跟夏柯，我们俩从来都没关系。